大家问蔡万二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俗语咧讲，春忙拍死鬼，夏忙做大水。这句的意思就是讲，春天若是定定看蒙大雾，安尼考花的几率就会较悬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花，考花的花，读好碗花第7条。读花这是读鼻音，冇人读做碗。长时间无落雨，就叫做花。咱讲考花，冇人讲是换天。到寒天温啊冬要收成的时，若是考花无落雨，就叫做换冬。文音读做旱，像讲台中有旱溪。另外欠水无水通用，有人讲旱灾。若是无水通灌溉阴田，这款田咱讲是旱田。啊，那旱田的潮水，古早讲是旱潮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考花，第二个读做换天，意思拢是讲长时间无落雨变做欠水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比如讲，咱台湾的用水，春天靠黄霜雨，寒天靠九降风，其他大部分拢是靠热天做风台。大家普通时用水都爱欠啊用，啊若无靠花换天的时无水通用，就足艰苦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花，冇人读做换，这拢是鼻音。另外文音读做旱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